以前觉得好朋友就得天天聚在一起才行，后来长大了发现能相聚的时间竟然越来越少。我在天南，你在地北，真有什么困难了，我可能没法真帮到你什么，但只要你愿意说，我就会认真听。不过我最希望的是你没有那么多难事需要找我诉说，希望往后你能过得很好很好，能看到自己想看的风景。你对我说要注意身体，其实这句话也适用于你。我还要告诉你的是，你不仅仅是救了我一次，你还救了我很多次。在我觉得万分孤独的时候，在我即将失去信念的时候，在我怀疑一切的时候，你的存在都像是灯塔。我也明白这生命中的大雨，很多时候我们只能自己淋，想要去的地方很遥远，我们也只能自己走。虽然世界很大，但山路就是这么狭窄，很多时候只能容许一个人前行。我在攀登的同时，远远地看到你也在努力登山，看到你还是坚持着自己的信念，我就会觉得这世界有时候确实很糟糕，但还有美好的东西存在，值得我再往前走一走。